大家一直对我们家的小猫房很感兴趣，今天就来细扒一下我们家猫房的100个爽点。入户门上我也是贴了一个猫抓板，它是这种用魔术贴粘上去的，门后面大有玄机。对于我们这种小户型的家庭来说，要利用一切的空间。这块灰色的是毛毡做的，左边我用来收纳一些逗猫棒，右边这一块容量其实挺大的，这边放了给小猫平时梳毛用的梳子。第二层我放了这个剪刀，它刚好卡住，也不会这样掉下来。本托尼老师工具齐全。最下面的这个袋子容量会大一点，我放了这个大一点的梳子，还有一个剃毛器。别看它薄薄的一层，能装的东西其实还挺多的。左边这一个它是一个装葱袋，里面我就是放一些刷子啊，然后给它们挠痒痒的。这个丝瓜烙里面是有猫薄荷的，像逗猫棒还有一些小玩具，平时我就会给它们这样收起来，这样就不会丧失新鲜感，而且收起来就整整齐齐的。门口进来的右手边放了一个这样的小推车，这一层会放一些药品，另外上面还会放几个除臭的和消毒的这样的一个喷雾。像这些杂七杂八的小东西，你无论放在哪里它都很显乱，但是给它们往里面这样一装就会稍微好一点。旁边就是它们的厕所，猫砂盆我选了2个特别大的，这一套是芒果，这一套是芒果平替。这个大小小猫可以在里面转身，上厕所的时候就会比较放松。这个蓝色的价格好便宜，只要它的1/3。我也一直被带沙问题困扰，所以我安排了这个增高的控沙垫，还铺了一个控沙网。这个控沙网的质量很好，就是怎么抓它都抓不破。有的宝宝应该已经买了跟我一样的款式，都说很好用。这个小垃圾桶是我前2天刚买的，这样一袋刚好是每天铲粑粑的量，用完就直接扔掉，就不用浪费那个大的垃圾袋了，这个挺好的。像这个玻璃门上我也粘了一个猫抓板，它是很薄的一片，而且也比较耐抓。你们看这个使用痕迹，小猫会站起来去抓，然后顺带拉伸一下。再往这边是这个猫爬架，原本它这个太空舱是这样子的，透明的。单独买了一个太空舱猫窝，这种仿件麻的1年4季都可以用，而且仿件麻的面料它也比较好清理。再往旁边就是问的比较多的这个柜子，这个柜子的高度是1.8米，宽度是1.2米，它真的巨能装，我里面大概装了有几10包冻干，像重一点的我就会往下面放。这个柜子它还是有门的，防止订书机来搞破坏。平时我不拍视频的时候都是这样把柜子关起来的。正常如果你不做博主，你也没有那么多东西要收纳的话，这个柜子适当可以买小一点的尺寸。柜子真的挺牢的，不会乱晃，质量真的蛮好的。另外又是这个小收纳盒，这种不太好竖起来的包装就通通给它塞进去，这样看着也稍微整齐一些。柜子是铁皮的，也可以在这个侧面装一个磁吸板，有什么东西都可以这样子吸附上去。我是在侧面装了一个这样的收纳盒，用来收这种圆形的餐盒，这样拿出一个它就会马上再掉下来。OK， 旁边的这个是一个文件收纳柜，很多美妆博主用来收纳一些小的眼影啊，这些杂七杂八的东西。它这个抽屉其实可以选择的，我选的是有10层窄的抽屉，专门用来放罐罐。下面是中等抽屉，可以去放一些餐包或者是一些比较异形的冻干啊这些的。左边这一排都是大抽屉，可以放这种大包的试吃或者是这种汤罐，而且它不用组装，就是你拿到手以后它就是帮你装好的。我记得我本来还想拍一个组装视频的，但是它那个外包装一打开就是这样子，已经帮你装好的。柜子上面我也放了一个置物架，这个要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专门用来储存小猫胡须的，已经剪到那么多根了。再往这边就是我们今年新增的小猫食堂，下面我给他们放了一个这种硅藻的吸水垫，特别是妹妹她很喜欢玩水，这个吸水性还是比较好的。这一层就放了他们的一些碗，像这个碗架是我买了很多款以后留下来的，它是这种亚克力的，而且质感很好，也不会发霉。像这种有深度的刚好1碗1个，这种薄一点的盘子其实它可以一格放2个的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原本是我放在厨房里面用来放筷子的，小猫的一些勺子也越来越多了，我就拿过来给他们用。像这个小猫食堂，其实网上很多都装修的特别漂亮，我这个就是一半装修，然后一半是用来收纳了。最后是孩子们吃饭的地方，自动喂食器也是给他们准备好的。我们家2只小猫给他们准备的就是这个双碗，还买了一个增高的置物架，用来给他们当小饭桌。上面无论你放什么形状的碗都是可以的，它不会去局限你碗的形状和尺寸。这个餐巾纸也是直接挂着的，他们那儿水洒了呀，或者要擦什么东西，这边顺手一蹬